火取暖啊，还可以烤番薯、烤红薯。哇，外面实在是太冷了。刚逛了超市回来，超市里面那个暖气太舒服了，我都舍不得走。逛得特别的晚了，刚才就是一路踩自行车回来，吹的那个手啊、脚、耳朵啊，感觉都没知觉了。我就一路踩着回来了。我就是想着我这个取暖炉了，想着回来赶紧生这个炭，把这里面的温度先提起来先。哎，先不说那么多了，先烧炭吧。我在超市那里买了点东西，今天晚上就坐在小房车里面吃东西。现在有多冷，等下就有多热。我就是要这个效果。先把这个烟囱给套上去，外面的窗打开，这个就给伸出去了。哦，手指头都没知觉了。开炉，放炭放炭。哎呀，这个炭还是很耐烧的。基本上是放5块。哎呀，赶紧点火。只要温度一起来，安全感就来了。像不像那个果冻一样啊？看着还挺像的。这9斤块，别忘记买那个火机了，比较原始的这个火柴。小时候家里面烧柴火就是用这火柴，一点就着。靠拢，啊，盖上盖子。压上砖头，手指头都冻僵了。出去看了一下烟囱，实在是太冷了。给大家看一下这里的温度，刷新，零下12度啊！我把我那个量温计拿到外面去了，为了看这个效果。关机，看一下手机上面的温度跟这个量温计这里差不多的，差那么一丢丢。也就是说，这个量温计基本上是准的，我就把它挂在这里。量温计这里显示零下11度多一点点，等下这个温度慢慢就升起来了，又有变化了。等下温度起来了，这些外套啊、睡袋啊都不用了。刚才我去逛超市的时候，就是买了这些东西啊，买了一罐啤酒，买了点花生，今天晚上喝点啤酒，吃点花生。再烤点红薯啊，买了点这个紫薯，我们那边叫番薯，好久没有吃过番薯了，特别是烤番薯啊，真的是馋的我。今天晚上有口福了，看一下今天晚上这个炉子能不能把我的番薯给烤出来了。一步一步的看到这个炉子的功能了，不单单可以取暖，还可以烤红薯的。现在进来了，这里面的温度都能感觉到一点点了。它持续的升温了，特别是那个炭着了之后，一发不可收拾，会持续增温。这个封口的重要性还是挺大的。如果说你不把它关小点的话，那温度会特别高。先吃点花生了。袋子。大冬天的，坐在小房车里面烧的这个取暖炉，一边吃着花生。一边喝着啤酒，也是很享受的。不知道北方的朋友此时此刻在干嘛？这么冷的天。哦，好冰啊！这个啤酒。这个花生是那个核桃味的，核桃的味道好浓。
坏了一颗。啊，舒服。有了这个取暖炉就有底气了，真的是安全感满满的。哪怕的是你在外面再冷，只要你一想到小房车里面有这么一个自己打造的取暖炉，你就会觉得非常的有安全感。每次一回来，只需要把那个温度升起来，你就会变得非常的舒服。我在打造这款小房车取暖炉的时候，我也有参考过一些人家的那些柴火炉的，就是专门烧柴用的，但是我看来看去都不合适，大小、体积还有那个重量都不合适，非常的笨重，而且它那些管道接通那些都不一样的。最重要的是它是针对烧柴火的，它那个设置。而我做的这个呢是专门烧炭的，我就是要烧炭，那个缓慢的过程，让小房车里面持续升温，就是要达到这么个效果来保暖，这才是我想要的。所以说我取暖的方法就是烧炭，独一无二的烧炭的这么一个取暖炉被我打造出来了。等下温度起来了，就丢几个番薯下去。现在温度呢起来了很多了，现在吃个花生的功夫，看一下，升到了0度了，升了10度吧。冬天没事干了，外面又冷，躲在小房车里面吃着花生，喝着啤酒，也是很舒服的。相信北方的朋友晚上没事干的时候，应该也是在家里面，烤着火或者是干嘛是吧？一般也不会出门的。香。把这个安全装置挂上来。小型式的万年船。我烧炉的时候，我只需要在那个窗那里留点缝就好了，开点窗，它有氧气进来就可以了。所以说这个地方完全不需要担心它会有那个一氧化碳的产生。烧了也有10几分钟了，我来偷看一下，看看烧着了没有那个炭。烧着了，那个酒精块已经烧没了。盖着吧，让它越烧越旺。这炉子上面焊接的这些地方，看一下，焊接的非常的严实的，这是我特意强调的，一定要把它焊严实。我说，不能有任何漏风的现象，所以说非常的安全的。现在感觉到越来越暖和了，升到了15度了。已经很舒适了，这温度特别的舒服了，差不多都可以脱外套了。现在脱了可以了。好，外套已经脱了，就这样子，很舒服了。现在已经25度了。打开炉子看一下，那个炭应该已经烧得很旺了。要把那个番薯放上去。哇，好旺啊！哎呦，打开的一瞬间非常的热。把那炭放到这一边来，把番薯放到那边上去，慢慢烤。今晚美美的吃一餐烤番薯，这种紫薯来的，看一下，紫薯应该烤出来很好吃。哇，看着不错吧？这装置不但可以烤火取暖还可以烤番薯、烤红薯。盖上。现在这样子穿完全没有问题的，这温度已经提升起来了。
感觉结合了自己的想法，然后亲自动手去打造这么一个取暖炉出来，是吧？达到了自己想要的效果，为自己去克服困难，觉得是一件非常有意义的事，用起来也很有成就感。往后就靠它了。闻到有点焦焦的味道了，不会烤糊了吧？打开来看一下。有点效果咯，捏着有点软软的边上，给它翻个面。好，盖上盖子继续烤。我买的那个一氧化碳报警器，这2天应该能够到了。其实经过这2天的测试也没什么的，这里面一点烟味都没有，也没有感觉到任何的不适，因为它那个烟全部排出去了。只是说为了安全起见，安全第一，那东西它也不贵，买一个就挂在这里，一氧化碳一旦超标，它就会自动报警，还是有必要备一个的。感觉应该熟了吧？应该可以了。但是那个糖浆都冒出来了，看一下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哎呦，就放到这里来先吧，全部拿出来，都烤糊了，等一下。看一下这个烤红薯，好久没吃了，闻起来好香。已经熟了哦，捏起来软软的，好烫。看一下，其实我想吃它焦香的那表面那层。真不错。我最喜欢吃这一层啊，烤的焦黄焦黄的，轻轻的剥掉表面那层皮就好了。太香了。哦，好烫。啤酒配红薯。哎呀，这个不是直说，没想到还有意外收获。我拿的那个颜色好像都差不多了呀，没想到这个是这种颜色的。我感觉这个应该会更好吃，大家看一下，这表面看起来粉粉的，看到没有？黄色的。哎，我还以为这个也是那种颜色的呢，结果它不是。尝一口。哦，跟我想象中的一样，粉的。这个真不错，感觉比那个紫薯还好吃。粉粉的，看得出来了，表面那粉。这是意外收获。这个皮轻轻的剥下来，就剩下表面的这层焦黄焦黄啊，我最喜欢吃的。等下吃完这个烤红薯，洗下手差不多就睡了，现在时间也不早了。吃个烤红薯，嘴巴到处沾。这个窗这里要开一点点的，为了通风。多穿这一件毛衣在外面。早上起来的时候呢，炭快烧没的时候，有一点点冷，预防早上的时候被冷到。